听说你最近有些郁闷，压力大的想逃离这喧嚣的城市。别担心，我们为你找到了最治愈的生活方式——橘猫的日常。就让这个暖阳般的毛茸茸精灵为你瞬间驱散阴霾。橘猫，这种天生懒洋洋的小生灵，以其迷人的橘色毛发和独特的性格征服了无数铲屎官。它们可是你身边不可或缺的阳光小助手。想象一下，阳光斜照进屋，这只小家伙懒洋洋地躺在窗台上，温暖的毛发反射着金色光芒，还时不时地眨着它那迷人的猫眼。它们有时顽皮捣蛋，卷成一团嬉戏玩耍，有时又变成陪伴你看书、看电影的静谧小伙伴。在你心情不好的时候，它们会凑过来，温暖的毛茸茸的小脸蹭蹭你，用无声的关爱治愈你的内心。此外，别忘了橘猫那令人惊叹的倔强品质，它们从不向困难低头，翻越高墙，挣脱束缚，努力寻找自己的小幸福。让我们一起为这个小勇士加油。那么，现在让我们迈出脚步，带上这只治愈系小天使，开始属于你们的橘猫之旅吧！一起领略阳光下的快乐时光，与这个橘色使者共享生活中的每一份美好。让橘猫的日常治愈你的心灵，为你打开人生的一扇温暖的窗。